我们跑步鞋子一定会湿，可是有个问题是，每次要等鞋子干要等很久。一般的跑鞋跑完之后，我们要去做清洁，这个鞋带啊，然后鞋舌啊，然后再来鞋面。清洁完了之后上烘鞋机，都要烘半天，它才会干，不然隔天就没有鞋子穿。那如果是袜鞋呢，或者要用牙刷轻轻的、超快速的清洁了之后，上烘鞋机，只要1个小时就干了。1个小时就干了？对啊，我就1个小时就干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快干的程度是蛮重要的，因为在雨季的时候，1个礼拜，对，没那么多鞋。今天洗完的话，你要一直去开那个烘鞋机，很烦这样的，要开1个小时，它就干了，然后隔天又可以穿。